宏福院狂烧7栋楼，专家分析，大火扑救这么困难的关键就在于它是高层建筑的立体燃烧复杂性，所以就等于是我们常听见的烟囱效应，再加上强风助攻，导致救灾非常的困难。大火起火点是在建筑的外墙的竹造鹰架，还有一些尼龙制围网，那么这些都是非常容易燃烧的材料。那么火势迅速燃烧之后呢，火星还会四处飞扬，所以呢，很快就迅速蔓延到其他栋，变成了好多栋都出现了烟囱效应，加上强风吹拂，导致灭火难度极高。不过详细原因还有待调查厘清。其实宏福院的屋龄蛮高的，已经是42年了，总共有8栋楼，将近2000户。去年1月开始进行维修。那么大楼的外面搭起这些竹棚，还有防护网，但是就是在昨天下午2点多，低楼层开始燃烧，然后不到10分钟，整栋就窜出了火舌。那会烧得这么快，专家也再度分析，恐怕跟强风有关。香港宏福院大火起火点疑似就是低楼层外墙棚架，还传出爆炸声响。消防到啦，見到啊！由竹子搭成的外墙棚架，加上不防火的棚網，造成火勢迅速向上蔓延。被燒斷的竹子直接斷裂，就從高空掉落。这情况真的太危险，更可怕的是，不只烧1栋楼，火星随风弹到隔壁大厦，总共7栋楼陷入火海。现在记者所在位置是在大埔区火车站，而目前可以看到，在我身后呢，就是宏福院现场在着火的情形。左右外面的车站也闻到浓浓的烧焦气味。宏福院因为是国宅，价格便宜，楼龄42年，总共31楼，8栋将近2000户。从去年1月投入3.3亿港币进行大维修，预计明年3月会完工。类似一个台湾的社宅的概念，它算是一个小的社区，因为它相对于私人的一些的房子来说，真的是比较便宜，大概将近1半。但其实每栋大厦距离都很近，为什么会有住户受困？看楼层平面图就知道，每户相连排成4角形，因为火势从外向内延烧，浓烟根本无法排出。其实高楼层的火警基本上是靠这个高楼的这个里面的自助的消防设备，还有这个自助的灭火的动作，这个要靠消防大楼的消防内部的消防设备，其实还是有些困难。所以我刚刚讲，如果气候、风势都没有得到一个改善的话，要阻止延烧，可能要花相当大的功夫。火势竹棚再加上香港气候干燥，接下来该怎么救援？就希望老天帮忙，让风势变小，温度降低，消防弟兄才能够顺利进到火场跟火神抢命。东森新闻赵爱杰、黄建华综合报道。上午8点持续关注香港大埔宏福院大火，现在伤亡不断攀升，而且火还在继续烧。目前至少44人死亡，45人伤势严重，另外还有高达279人失踪。而这场夺命大火燃烧速度相当的快，警方目前已经逮捕了3名的涉案男子，而且香港保安局长也强调，火场有2个非常不寻常的地方，他们将以刑事方向来调查。强烈水柱持续灌向整栋大楼，但火势难以压制，一户户住家仍被橘红火蛇吞噬。而家睇下，仲係間都燒到輕輕冚冚，真係我話呢個都唔知點樣。香港大埔宏福院26號爆發5級大火，根據消防人員指出，火源是從宏福院宏昌閣外牆棚架最先起火。接着火勢一發不可收拾，消防人員隨即前往滅火，卻陸續發現不尋常的點。呢個有關大廈嘅外牆嗰啲嘅一啲嘅保護膜、一啲防水嘅係帆布同埋一啲嘅塑膠布咧，佢受咗火之後，嗰個蔓延程度咧係比一啲合規格嘅一啲嘅物料咧係遠為係猛烈。這場猛烈的大火燃燒速度異常迅速，火勢也異常猛烈，讓香港當局高度關注。咁我亦都覺得呢個係唔尋常嘅，我哋係會作出深入嘅調查。除咗就住係火警方面係作出調查之外咧，亦都會循刑事呢個方向咧係作出調查嘅。
住宅大楼烧成废墟，4600多人一夕之间无家可归。港府宣誓将追究到底，而这场夺命大火究竟是意外疏忽还是另有原因？居民们都在等一个清楚的交代。东森新闻陈慧珍、屯军报道。居民们真的需要答案，因为这场大火就被怀疑是不是有建筑工人抽烟引发的呢？有民众之前就拍到工人在休息的时候居然会偷抽烟，当下居民还念了一下他们，但是工人根本不当一回事。网友看到这段也很生气，说在工地抽烟真的很危险。由于这外墙的棚架还有安全网都已经燃烧殆尽，那网友也质疑会不会是安全网没防火才会造成这么大的灾情呢？就在香港大埔鸿福苑大火之前，有民众捕捉到这一幕：穿着黄色上衣、维修工人制服的男子蹲着休息，手上叼着一根烟。阿生，你又喺度食煙啊？显然不是第一次看到了。居民问工人怎么又在抽烟，男子惊觉望向镜头，但手中的烟没赶快熄灭，继续点燃着。这段影片现在在网络上疯传，网友看了非常生气，质疑该不会就是工人抽烟酿成大火？大火弥漫的快速，而且鸿福苑多处都是明火，有居民纷纷在网络上贴上自己从家中望向失火处拍下的照片。不止火势猛烈，而且浓烟串天际。鸿福苑进行大楼整修，整个大楼都被棚架包着。民众目击有一些外墙的棚架跟安全围网都已经烧光，难道是安全围网没有防火阻燃吗？10月中，香港中环华茂大厦也发生大火，主管机关当时就向所有的承包商跟建商发公告，要求立即检视建筑物外墙工程，说使用的保护网、保护幕跟防水油布都必须要能够阻燃。鸿福苑的围网有依照规定吗？主管机关也要查，如果没有符合规定，等于是整栋楼都被易燃物包围着，加上又有工人偷抽烟的话，发生火灾的几率也绝对大大提高。东森新闻在香港报道。居民呢，将大楼被烧光了，当然很生气，而且他们更生气的是，在火警发生之前，这警铃根本就没有响，他们是靠左邻右舍通知才赶快紧急逃生。而且住户也指控，先前就已经因为施工有大批的这工程纸箱废料全部都放在现场，他们很担心会发生意外，没想到如今真的发生了。成棟大廈冇警鐘，搞錯咋？哎呀！火咯喎，滴緊火燭㗎喂！港媒报道，当地住户表示，自己下午回家时看到火花在周围飞舞，接下来掉在垃圾站上，瞬间烧起来，随即就连自己住的大楼也受到波及，但全程警铃没响过。警鐘啊，就真係聽唔到，個個都話聽唔到警鐘聲，我哋嗰座聽唔到，人哋嗰座我唔知。我聞到好大陣味，同埋聽到白白聲啊，可能嗰啲竹爆開啊。不止竹棚不断延烧，当地居民表示，由于社区大楼外墙正在进行大规模整修，在施工环境长期杂乱，纸箱与废料常常堆放各处，甚至还能看到易燃的发泡板。住户早就痛批施工环境混乱，这也让大火一发不可收拾，造成灌救困难。香港大埔社区鸿福苑26号发生重大火警，火势在短时间内快速失控，从外墙一路往上窜烧到室内，甚至延烧到整个社区。8座大楼中有7座起火，数百人失联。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